OK， 各位，今天这个 vlog 只是单纯想要跟你们分享一下，我的日常是通常都是在做什么。其实我日常呢，每天都是来来去去都是做那几样东西：起来叫外卖，吃完外卖然后休息一下，然后偶尔打一下游戏，然后傍晚的时间就开始健身，健身完了过后又再吃晚餐，吃了晚餐之后冲个凉又再继续打王者。这就是我一天的一个日常的流程，所以今天这个 vlog 呢，我也想要把这样的日常给记录下来。OK， 首先睡醒的第一件事就是先叫外卖了。我们附近这边的食物都已经吃到很怕了，现在看到这个菜单就已经是完全没有胃口，已经吃到不会吃了。OK， 现在我们就已经叫了外卖，所以现在就要等外卖送过来。通常在等外卖的同时咧，大家都是无所事事的，就在那边滑手机。然后顺便跟你们一提，恰当，这个是 Innisfree 早上寄过来的包裹。其实这个是 for Cherry 的啦，就是 Innisfree 跟 Cherry 有一个合作。然后我之前其实有跟 Innisfree 合作过，哎，这不是业配啊，我只是提起罢了。然后。它的整个包装很精致，很漂亮。现在的时间已经是3:50多，等一下5点我们会跟 Karen 他们有一场拍摄，是关于 Karen 他约我们打王者的影片、啊、然后等一下我阿旺和小明就会在家这边拍 Karen 的影片，拍了过后我们就把那个影片发给他，然后他自己去剪接。可是现在的时间已经算是4点了，然后。我们还没有吃我们的第一餐，因为今天睡到有点迟，昨天太迟睡了，所以时间算是有点赶了。Morning， 你知道现在几点了吗？你知不知道我们待会还有一场拍摄呢？知道，现在已经4点了哟。真快没？都没真快。那各位，你们看，这一种呢，就是 YouTuber 的日常啦，整个像飞屋这样。到了，现在的时间是4:16，所以我们要赶快吃，吃完过后就要拍 Karen 的影片了啦。各位，你们看，现在已经4:46了，谁还没有出现？阿 Wing 还没有出现呐、啊！约了 Karen 5点拍摄，阿 Wing 现在的电话打不通啊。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is not reachable. Thank you. No more. 阿 Wing 啊！5点要到了，阿 Wing， 全世界等你啊，阿 Wing 啊！全部人屌他，在下面屌他。Boss， 又输到玛丽啊 ，Boss。八七八七八。喂，锁匙。这是你拍啊？没有，小明拍。那你这个是拍 vlog 啊？我在拍 vlog。OK， 现在时间有限啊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开始拍 Karen 的影片啦、啊。然后我这个 vlog 就等忙完之后再继续吧，因为这个我们拍影片的过程也没有什么好看的，所以之后再继续啦。OK，
现在的时间已经6:35了，然后刚刚已经拍完了 Karen's， 然后还有 Key In 的影片。Key In 是临时加场的，所以我们就拍完了 Karen's 跟 Key In 的影片。然后现在的时间也差不多到了我一般的健身的时间了，所以我就休息一下，就要开始健身了。OK， 所以现在就到了健身的时间了。然后我今天做的部位是腹肌，所以就开始吧。OK。接下来健身的过程也没有什么好看的，所以一样，等我健身完过后，我再继续拍吧。8:18。OK， 就有很多网友问我健身都在喝什么 protein 啊，所以我今天就给你们讲我喝什么 protein。看到吗？整个桌子都是 protein， 哎，整个桌子。OK。这个呢是 whey， OK， 所以这个是蛋白粉，然后这个增肌粉是我喝的，这个蛋白粉是小明他们喝的。OK， 所以这一个牌子，这个牌子就是我一直以来都在喝着的 protein， 它是 Max 的。这不是广告啊，这个是推荐你们，我正在喝的是这一款。从以前都有在看我影片的观众都会知道，其实我以前是非常瘦的。你们看这一张照片，看到吗？非常非常瘦，整个像那个《西游记》里面的排骨精一样。那时候的我才差不多52 kg， 对，那时候的我52 kg。说现在的我是63 kg， 那时候已经去到65，但是因为最近又没有什么吃东西的关系，所以又跌回63。所以我会从52上到63，我觉得一部分是在于我的饮食方面，另外一部分就是在于这个东西了。OK， 健身完了，然后晚餐的外卖也已经叫了，等他送过来就有得吃了。然后每次当健身完之后呢，都会叫外卖。叫外卖的同时，等待的同时，我就会先去洗个澡，冲个凉，冲了凉过后再去下面吃晚餐。所以冲凉先啦。Yeah， 我无聊的日常就是你们这个影片看到的这个样子啦，就是每天在循环同样的东西。然后最近有在忙着自己作词作曲，有要做一首就是自己的一首歌，等一下我就清唱一小段给你们听啦。OK， 抽两千。OK， 刚刚冲完凉了，然后头发还没有擦干。OK， 我现在就想唱一下，我自己作词、自己写词、自己作曲的一首原创的歌，就是想要唱中间 chorus 一小段给你们听。因为其实这首歌咧，我在几个月前就已经写着那个词，也做着那个曲，然后。当我想要开始正式去找人找音乐人帮我编曲，然后正式开始录音的时候呢，就遇到了这个MCO， 就是管制令，然后这个 project 就被逼要 hold 着先。到了最近觉得 timing 又好像比较 OK 了，所以又再继续的做好这首歌啦。我现在就来唱一小段 chorus 给你们听。就让我爱你，疼你，宠你，呵护着你，不保留秘密，发誓对你全心全意，不管多远距离，克服所有难题，我们承诺不离不弃，要珍惜。 OK， 这个是其中一段的 chorus， 然后 verse 啊 pre chorus 啊，就是大致上我都已经写完词
也做完曲了，所以接下来我就会去找音乐老师来帮我编曲，然后开始录音，过后我就会开始拍 MV 了，所以各位敬请期待呗。 OK， 冲完凉了，晚餐也到了，所以我现在就要下去吃晚餐。我觉得今天这个 vlog 的影片也可以差不多在这边告一段落了，你们竟然可以把一个这样无聊的日常影片看到这里，来给你们一个掌声，来给自己一个掌声，快来来来啊，给自己一个掌声。OK， 所以如果你们喜欢这样子的日常影片的话，就留言在下面让我知道，我以后就可以多拍一点啊，就是很随心、很生活化的一种影片的一个记录，这样一个记录影片啊，我要讲什么 ？OK， 所以今天影片到这边结束啦，拜拜，我们下集见，期待我的歌啊，期待啊。